当班级有同学没交作业时，以前的老师。我们班一共54个同学，为什么今天作业交上来只有52本？谁没交？自己主动站起来。老师你不用问了，就是张三发和王鹏这俩学渣没交。张三发，你俩为什么不写作业？老师，我的作业写完了，今天早上来学校的时候忘带了。你咋没把自己忘家里呢？没带就是没写，门口站着。老师，你也出去站着。以后我当了老师，打他。老师，这是咱班今天收上来的作业，又是张三发和王鹏他俩学渣没交，这次您可得把他家长叫来，好好批评批评了。那能行吗？叫家长了以后谁陪我打游戏呀？我的意思是，他成天就知道打游戏不写作业，太过分了。你马上让他来我办公室，我可得好好说说他。好嘞。嘿嘿，张三发，这次你完蛋了。咋的了老师，你找我呀？这听说又没写作业是吧？自己打电话把家长叫来吧。真叫啊？那你可想清楚了，叫完家长晚上可没人陪你打游戏喽。咋的？还威胁我呀？我告诉你，这次就算了，不叫你家长。下次如果再不写作业，